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款德力西的直柄电动螺丝刀。一张使用说明书，这是两个小的劈头，一个一致和一个十字，方便拧一些小的螺丝。这是这个充电线，直接用这个手机充电器就可以充电。这边还带了两个大的十字劈头，方便拧一些大的螺丝。这边还有24个不同型号的劈头，大小内六角、大小梅花、大小一致、十字都有。这是这个连接杆，连接这个劈头使用。里面呢还带有这个磁吸功能，装上之后不会轻易脱落。看一下这款电动螺丝刀，德力西也是大品牌，这边呢还采用这个硅胶设计，这个握感呢也是比较舒服，拿到手里也是特别有分量，操作呢也是特别简单，一个倒转，一个正转，还有4档扭矩调节，这是第1档、第2档、第3档、第4档。下面我们就看一下它的扭矩到底怎么样。我们往这个木头上拧一下这个螺丝。这个木头呢，它是这种多层的压缩板，这个木头呢还是比较坚硬，拧这个螺丝的话比较费劲。下面我们就试一下，看这款电动螺丝刀怎么样。我们先试一下它的第1档。现在呢已经拧不动了，这是第1档。我们再换一下第2档。第2档也是不行，我们再调一下第3档。第3档呢就可以直接拧进去。再试一下第4档，再拿一个螺丝。这个第4档呢，它的扭矩还是比较大，轻松的就可以直接拧进去。再试一下这个比较长一点的螺丝，也是没有问题。说实话，这个木头的是非常的硬，这个螺丝拧出来之后，这个螺丝都是烫的。而且这个电动螺丝刀呢，它含有这个手动功能。如果说遇到这个螺丝太紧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手动功能，先给它松一下，就相当于一把普通螺丝刀一样。松一点之后，我们再用这个电动功能。可以看到的，这款电动螺丝刀，它这个扭矩呢还是非常的大。拧这么长的螺丝，轻松就可以给它拧过去。它上面呢总共有4档调节，其实它这个4档呢分别是针对不同的东西去调节。像我们平常维修呢，拆一些这个电器的外壳，那么我们就使用这个第1档就可以。我们来试一下，换上这个小的劈头，轻松的就可以把它拆下来。而且它有一个非常好的功能呢，就是拧紧之后它会自动刹停。现在它已经不再转动，可以看到我这个手呢还是按着这个开关，但是它已经不再转动。拧紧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刹停，这样就可以防止把我们这个电器外壳给它拧坏。我们再试一下，拧一下这个，也是没有问题，非常轻松。可以看到拧紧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刹停。现在已经不再转动啊，这样就可以防止把这个螺丝给它打滑。整体呢，可以看到这个螺丝刀呢还是非常不错，不管是我们搞维修，还是说家庭备用，拧一些大的螺丝都是完全没有问题。我们可以根据拆卸不同的物体，拧不同的螺丝来调节这个扭矩。而且呢，它还带了这个收纳盒，使用完之后呢，也是方便收纳。这个收纳盒也是非常的实用，它下面呢还有一层。我们可以放一些小的工具，或者这个小的配件，螺丝都可以放到下面，这样收纳起来也是特别的方便。